唯心圣教，唯心贤士，啊，请大家合掌恭念开经偈：易经心法妙难闻，百千万劫今重现。我今勤习诸妙法，愿此功德皆回向。南无鬼谷先师王禅老祖。各位唯心贤士，各位十方善知识。人在世间上，我们站在地球上，都是我们的老师。山河大地都是我们的老师，风水光也都是我们的老师。当我们悟了，你会感恩身边所有一切的人事物。当我们不悟的时候，我们一直在埋怨的身边的人事物，一直认为国家社会人都对不起他。这种人最可怜就是动物的行为，一点知觉知性都没有，这已经枉费我们来到世间上我们的目的。所以鬼谷先师王禅老祖掌中掌的八卦在我们心田，就在告诫我们，我们要用心来感恩，用心来知一切人生心轮的转化，意轮的转化，啊，整个法界的法轮一直在转化，法轮常转啊，在告诉我们，人的生命，我们来到世间之后，要让我们的生命活力要活起来，不要让我们的生命一直站在身体上里面一点知觉都没有，那我们这一生来世间上我们就白走了啊！所以在二十几年前呢，我们一位信徒啊，看他身上穿了西装笔挺，打了红领带，啊，皮鞋擦得亮亮的，啊，头发油嘞沾得亮亮的，但是他两眼到处看，到处看，啊，就到仙佛寺要问事嘛。他来到大雄宝殿内，报名了，在排队，轮到他，他第一句话说：“老师啊，他们为什么不让我先？”我就知道他精神有问题了。我说：“按照排队来啊，这是规矩啊。”怎么这么多的规矩？那么你现在要问什么事啊？啊，奇怪啊！大家都开好车，我只有坐公车。我说你坐公车比开车人幸福哎。
你坐公车的有公车司机帮你服务啊，你要到哪里就载你到哪里去了嘞。哦，原来这样哦。我说你过去都在埋怨是不是？对啊，我都在埋怨。啊，那今天我讲你听懂吗？他说我听懂了，谢谢你啊，社会大家都在为我服务啊，然后你要问什么事，他跟我说我要问事业怎么样才能成功赚大钱。我看一看，我说做事业的人要赚大钱呢，要穿布鞋啊，穿着牛仔裤啊，穿着汗衫，头发剪短一点啊，这样的你就会赚大钱。他说哦，这样哦，那我穿这样就不行咯。对呀，你穿这样弯不下去，坐不下，蹲不下，爬不高，所以你要赚大钱很困难啊。这位先生呢哈哈大笑，原来做事业顺利的就是你所讲的这个条件哦。对，没有第二条。那么为什么王永庆他们都去西装穿了那么漂亮的西装呢？因为他的我所讲的他们都穿过了，都做过了啊，你才要从头开始而已啊。所以这位先生啊也蛮有警觉性的啦啊，他等一下说好了谢谢你，我上厕所一下，他就去我们厕所那边头滑，我们那里肥皂洗一洗，把亮晶晶的洗掉啊，西装啊，内裤带啊，就把它拿起来了，包一包，又到大殿来问我，他说老师啊，我这样够不够资格再努力了？我说够了，所以他就很高兴了啊。过了差不多两年多，他又再来仙佛寺，又来问事了。他跟我说：“老师啊，啊，两三年前我来问你，啊，你跟我讲了这要怎么样怎么样，我回去都照做了。结果我发现我太自私了，我太自私，所以事业都做不好。”回去我悟了，那我就去找个工作做。现在我家里很稳定了，我就非常的感恩王禅老祖了啦。这是什么？山的禅，山的真禅。三的真禅真实义啊，三之真禅就如如不动，心要定。我说你怎么会想到这？我说了你就是有所欢喜信受，因为我看到你前面右边那个五黄旗山那么高，那山啊，我想我的心就要像山那么定。山一定，那百事就完全扭转乾坤了啦。所以各位同修们，各位所善知识，人都要悟，先要把心打开，不要先从自私自利开始。自私自利的人永远不会成功，自私自利的人啊，永远得不到人家来帮助我们。
咱的兵，演过星空妙地形。各位维新贤士，请大家来看《安身真经》。三字真禅，佛言净土，道曰大地，八卦梗气。好了，人之华言，大地风水，山河大地，万生万物，受孕生存。风水三一命谱相，三一命谱相，首先的三就是我们的灵性，叫做三，本来都是如如不动了，是我们的眼睛看了和妄念贪嗔痴三毒所生，所以我们的三就见不到三了啦。啊，曾经一位老信徒，他从阿里山半山腰那里下来问事，他来到新佛寺，我说你，我看住址，哦，你从阿里山下来的哈。哦，是啊，我有事情就来请教王禅老祖。啊，奇怪嘞，我家的啊水果前几年都很好，为什么这几年不好，收成也不好，价格也不好？啊，我问他，你房子盖多久了？他说这盖了四年，三年前搬进去住，搬进去住以后呢，啊，他的水果生产就开始减少了。我问他在哪一个地方呢？就在阿里山的石木村，信义乡的石木村，因为那个地方我很熟。当时阿里山要从柱山开一条路到石木村的地方呢，我去他看了这个路线，一讲我就想到他的地点，而他原来的地点呢？啊，这是山很漂亮，他在这边。在这里住的好好的，我说你家，我们就他看那条住山的路线，我到过你家喝个茶，啊，有，我一直赞叹你的房子很好啊，他说是啊，风水好了。他家的农作物生产也都很顺利，但是呢，啊，家里人孩子都比较大了，所以他就在这里盖一栋在一栋小房子，两三间的房间，那里一盖。白虎又抬头了，白虎抬头呢，百事不顺嘛。我溜过去有啊，啊，原来好好了，三年前就
就盖了这一栋，你就白虎昂头嘛，百事不顺啦、啊。你的山很好，背靠的山很好，可惜你增加了，把整个风水破坏掉了，问我怎么办？啊，原来我们山原住民不相信风水嘛。啊，原来他盖那里也是他阿公盖的，嘿嘿。等到他们这一代第三代来了，就认为老一辈子的所做的没有什么意义，所以自己又盖了这一栋。我说你要改变，你只有从这里赶快再盖一栋。你再盖一栋，让龙边龙虎平衡。所以这一位先生啊，好，我回去我就盖，好，赶快盖，我是赶快盖，但是今年不能盖，哇，怎么办？因为有换山煞嘛。那时候已经秋天了，就差不多这个时间了啦。好，那这样就不要盖嘛，过年再盖。啊，过了年后，那边就开始盖起来了，结果稳下来了。啊，所以盖好了之后，过了几个月又到仙佛寺来。这位先生啊，老师啊，你莫看我是烦啊嘿，你看我翻翻懵翻翻，有当时我嘛袂翻。尤其风水学，你一讲了，我现在都不敢翻。我翻你可以翻嘛，你违背了风水法则，你百事不顺。你也有求上帝帮你忙，有啊，我每天都祷告哎，都祷告哎，你就是有祷告，朋友才会告诉你来求王禅老祖，王禅老祖才能帮你忙。若是你没有做宗教的祷告，你绝对没有贵人啦、啊。所以这位原住民呢，讲话很豪爽。老师啊，我以为王禅老祖不会是信我这个上帝的。我告诉你，上帝与王禅老祖是同一个办公室啊。哦，因为上帝他没有研究风水，王禅老祖有研究人世间的风水，所以上帝呢，啊，看到你这么虔诚啊，啊，上帝呢就请王禅老祖啊帮他帮你忙。哦，这个原住民先生。好高兴哦，很高兴。所以各位同修们，神他没有分别的，而是人在分别。人为什么会分别？牵涉到这个利啊，你去信他的教，我这里要的钱就没有了啊，你来信我的教啊，那边要钱就没有了。这是人世间的百态嘛，所以三德禅是如如不动的，三德禅是大智慧的，三德禅是屹立在天地之间。我们看到，我们要懂得智慧啊，尤其三之禅呢，风水的妙法呢，我们要学。你才不会吃亏，不然的话你吃亏了还搞不清楚。所以这个都是三只真禅的真实意呀、啊。各位唯心贤士，各位十方善知识，三一命谱相，三
不是只有风水而已，而是告诉我们的灵性，在地球有五百月，大的月五百月，一个数而已。在空界有须弥山，须弥山比地球还大，也是一个大星球。啊，禅机山呢？还有华严山、某某山、佛光山呐、华谷山呐、什么山？那大家告诉我们，我们的华严本性，山的存在，它有它的道理。啊，以前我在研究风水，跟我们祖师李蜀玉，师公老师啦，他给我一个非常好的教育。他山为什么会形成？因为地球之外虚空有那个星球，它的引力拉起来的。引力造成一个山，好，引力，那么整个地球就有五百月大的山，就是有五百个星球引力把地球牵绊的不会动，有固定的轨迹啊。所以地球，我们身边的山河大地，小的山，它的星球引力更远；大的山，引力更近。所以地球的表皮，啊，这里有很多。这是地球的引力和星球的引力牵绊着，所以它这个山，因为地球里面有磁场，啊，那星球有磁场，所以拉起来了就会形成一座山。啊，我的老师李蜀玉，他是空军的机械工程师。所以有一天他说，我印证给你看，他是磨了很多的铁粉，是玻璃，一块玻璃铁粉放在上面，下面他就去做不同的磁铁，三角形、菱形、什么形的磁铁，他就在磁铁排在下面，上面的磁铁磁粉形成的山就和下面的完全一样。那我们才恍然大悟，原来地球的每一座山都有长短远近的星球磁力线引力在相互的牵绊，哦，所以李老师呢，我们祖师呢，啊，跟我们说，我们祖先灵骨啊，有精、气、血，就是我们的骨头里面精气血所形成的骨头。所以当我们死了之后，遗体你埋在这个
地里面就会有磁场，有星球的磁场来相互的引力，然后每一个祖先的骨骸啊，就有子子孙孙他身体上的磁场静电感应。你胀错了，胀了游离的电波，游离电荷的地方，所有的子女他一转化接收到祖灵祖先的骨骸，影响他的思想，就很怪的啦，智慧不增长，所以这糊里糊涂医生就来了。所以我印证了这么多年了，真实不虚啊，我才决定将易经与风水学以宗教的上圣心法为各位来解疑啊，这个山之灵气，山川的灵气，结果印证了真实不虚呀。所以我们这么多年来啊，一直朝向易经与风水。有人问我说：“哎呦，禅师啊，你是宗教，为什么在谈风水？”我说对啊，啊，宗教就是风水的最高境界耶，啊，风水也是宗教的最高境界耶，你懂了，就会发现风水是宗教的最高境界。你没有通的话，认为宗教是风水的最高境界，事实上两个字划等号啊。啊，曾经我看过一家宗教的寺庙，我说你这家寺庙呢香火鼎盛啊，但是风水的问题啊，啊，所有要当住持的都会中风死翘翘啊。对呀，为什么这样呀？就风水问题嘛。啊，所以有的人认为神啊不怕风水问题，事实上神就最怕风水的问题，牵绊的你神在神通广大，你在世间社会也会寸步难行。所以三就风水学的禅非常的高深啊，尤其我们在前年我到大陆湖南去啊，看了几个风水宝地，第一个就是毛泽东他们的祖先的风水，虎穴坪、龙虎山，哦，都是仗的好风水，才会出了一个头脑很聪明的人，就是毛泽东。他的爷爷毛义成，哦，他没有在传徒弟，哦，他就发愿说他不要传徒弟。要葬出中国一位伟人啊，然后他走，爷爷走的时候啊，他停关在山上六年啊，等到时间到，他先看好，自己安葬下去啊，告诉他的侄子孙子毛泽东。他站好了，他就要开始要下山去闯荡江湖。这个山之禅啊，
代万里民，愿我心中庙的神。各位微信贤士，各位属羊善知识，风水的山，山管人丁，水管财，山是阳殿，水是阴殿，阴阳要调和，所以风水学的智慧要深得不得了。风水学的智慧不是一般人所能理解的，必须要有遇到真正的名师。但是现在的名师啊，还没出生啊，已经真正的名师已经走了，世间上已经没有名师了。所以王禅老祖开始留下真理妙法，依教奉行，依教修行，依法修行啊，要学习一条正确的路，学习自我保护，不伤害他人，然后帮助他人。好，我们的灵性心才能安，如如不动啊。啊，刚才为各位讲解到毛泽东他的祖居是一个蛇穴啊，弯弯曲曲的一个蛇穴下来，很漂亮啊。他的山形啊，露一条脉，这四山。四山害相啊，所以这个山出了毛泽东，他的命卦也是离为火，离为火啊，是四火，这叫做蛇穴。他的命卦啊，和坐山完全相符。当我们去看哦，带了我们博士班的同修去看哦，啊，恍然大悟，这是山川的灵气所匹应。啊，那么这个祖居啊，出生了一位毛泽东，他的命就从祖居出生了，叫做地灵人杰。出生了，但是要有相助的威，有助威。所以毛泽东的爷爷啊，他也就自己去寻寻觅觅，去找了一个宝地啊，就在叫做滴水洞上面一个虎穴坪，老虎穴在那边，左脚压着，拿着有印，卡着一个，抓着一个印，印就是权威，头抬起来，吼，气势山河啊，很大局势局的风水宝地啊。然后
让风水来住啊，祖籍啊，祖处这个位啊，所以先天出人，先天出丁，后天啊，后天呢啊，这相辅，所以毛泽东啊，他的一生啊，褒贬不同，那站在政治的立场有所不同的褒贬，但是站在天道，这是天意所然。啊，当我去看到那一块宝地的时候，哈哈大笑，原来就是这么一回事的天意呀。啊，再到去看蒋介石，啊，他的祖籍、祖厝，啊，风水也很好。啊，那祖厝的风水就是临归，啊，临归出海，啊，临归食水假醉，啊，才会出了一位蒋介石。啊，他的在世间上所客串的角色啊，是一个浮下来，毛泽东蛇蝎是头昂起来了，就是我们易经所开示的勾陈。勾陈就是戊己土啊，勾陈太极，这个蒋家风水是阴，毛家风水是阳，是阳，哇，这是阴，这个都已经天意了了分明告诉我们了，所以在蓝天门玄天上帝啊，他的脚所踩的左脚是龟，右脚是蛇，这是玄之又玄啊，这即是山的禅，真禅。山是管人丁，山是管灵性，啊，山是管智慧。难怪中华文化7000多年来，只有中华文化保留了，其他文化都败掉了，灭了。所以有它文化的真实意存在的价值。我们从空界向地球看，当你懂了风水的时候，你才会发现，哎呀，中华文化有岁月无量无边呐。各位维新贤士，各位书房善知识，台湾有个玉山，台湾的龙脉是由昆仑山啊一脉
最高的就是6726公尺，昆仑山，分成五支脉，一支脉到欧洲，一支脉到印度，一支脉到太行山，啊，一支脉到韩国，啊，印度，啊，一支脉就来到台湾，啊，来到台湾之后，到最高点的玉山头，然后南北纵向，向南，啊，由九龙是阴龙，向北有九条的阳龙，所以这个都是山的真禅呢。台湾啊，是一个非常啊特殊的地形，所以台湾会出圣人，会出世界和平啊明灯的救世主。我们要静静的等待这一位救世主的出现。啊，他是世界和平的啊灯塔，是世界和平的舵手。所以山以和，山和大地，地灵人杰，有它存在的价值和意义。我们从昆仑山整个大陆来看这个山的真禅，我们从整个中国两个点，这个点昆仑山，这个点啊，这个是青海啊，塔尔寺，啊，这边是阳，这边是阴，阴中也有山，喜马拉雅山，啊，很多的山，啊，这个北边，往北。也是一片的大光明，里面有多少的山，出了多少的世界名人救世主，这个在1000年前出了一位宗喀巴大师为救世主，在这里出了一位佛陀释迦牟尼佛的救世主，好，那在这里出了一位孔子啊的中国救世主，所以这个都是有很深的禅呢。我们不要说哎呀，讲风水是迷信，你不懂才迷信。所以山的禅，本人从45年前开始到现在来，啊，一直在研究山川灵气的哲学，确实发现了很多天机密。要出一个宗教家，出一个圣人，必定要有
山川灵气的高深哲学理论作为依据，研究的结果正道不虚，所以我也希望说明年有机会去到尼泊尔啊参观考证释迦牟尼佛与他的出生地，他的尊禅三支尊禅呐。啊，我们很多的企业家、政治家，家里的风水祖坟或是祖居，都有很深的尊禅奥义耶。所以三支尊禅在佛来讲叫做净土，在道家来讲叫做大地，不管净土大地都是三啊。所以希望各位唯心贤士同修们啊，这一节开始我会比喻很多三一命谱相啊，五大纲、五大智慧，在宇宙虚空，在地球山河大地，而以人地灵人杰的奥义啊，啊，我们来进行啊考证和研究，然后我们把它公开，让世间人能够了解到三支真禅，我们才不会迷信，或者我们一迷信哦，一无是处啊，自己违背了三的法则。所以三立命谱相即是天理，即是真理，我们违背了三立命谱相五大学术，你的智慧啊会开启我就不相信啊，你的事业会顺利我就不相信，看多了看多了啦。所以我们在啊桃园地区的有一个一家啊，十个孩子十一个博士啊，隔壁一家十一个也都是啊博士，他是工作的博士，一个拿笔，一个拿锄头，啊，这个都是三的真禅奥义耶，啊，希望各位唯心贤士同修，好，我们今天开始会各位讲解很多的风水学呀，啊，今天时间的关系，啊，到这里一个段落，祝福各位。